上一个视频呢没说全这个咱接着说啊。150块钱的电脑呢，说心里话，你也得看好了买完了以后，咱说用不了多长时间再奔过了，这钱白花了。那这个视频呢，咱就说不管你多少钱的二手电脑，你都需要注意什么？其实电脑里的部件不是很多很好鉴别。一会儿呢，咱实际当中给大家看一看。我个人是不太建议买那个二手的比较贵的电脑，比较高端的电脑，因为什么呢？本身不懂，买完了以后容易上当受骗咱就拿办公这种电脑呢说，在选购二手电脑的时候都需要注意什么？怎么去鉴别这个电脑能不能买？来吧，咱们就拿这个电脑打个例子这就是昨天说150块钱那个电脑。首先呢，你把这个侧板打开以后，你就仔细瞅它上面的电容电阻这些有没有焊接，就是修过的迹象像这种的很容易辨认，千万要看好，仔细看这顶上如果要有焊接呢，证明主板修过。那种电脑的话多少钱咱也不要，因为什么呢？本身咱不懂，它修完了以后很容易再出现毛病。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呢，只要维修过的主板呢，电容电阻的换过的尽量不需要第二个呢，就是看内存。内存呢，你打开以后，因为这个有很多东西内存出的概率出问题的概率比较高，可以先看一下它这个触点有没有划痕呢，这个一定要注意再有呢，就是看这个内存顶上写着是几代的咱们一般的话最低得买的3代内存，如果要是低于3代呢，尽量不要买，买完了以后呢，它运行速度不会很快。再有一个呢，就是看这个 CPU 风扇和这个电源风扇、显卡风扇在你开机的状态下声音大不大。如果大的话，这几个这个风扇没有多少钱，就让卖家给你换一个看硬盘这个硬盘呢，一般的情况下呢，下边都会有质保贴，你一定要看好了是哪年的这个质保贴顶上就有，年头太长的话就需要注意了在这个硬盘在开机的状态下呢，你去听它有没有咔咔的动静。如果要是有咔咔的动静呢，这种硬盘的话千万不能要，因为什么呢？它有敲针的迹象呢，用不了多长时间就坏了。这个一定要注意，就是开机了以后细听，它会出现咔咔这个动静，千万不能要，多少钱也不能买了。因为现在你一块硬盘就200多，可能这个电脑卖给你才300-400块钱，所以说这一点的话一定要注意。这些都完事了以后呢，咱们呢让电脑正常开机正常开机的话，用这个软件去检测它。你不要下载什么高端的软件，太高端呢咱也不懂，你就下载一个鲁大师在硬件检测里头，这里头全都有正常全都有。主要看什么呢？看这个显卡的话只能看出几 G 来你看它1G第5的。然后呢，硬盘信息你一定要注意瞅一眼，它累计多少小时了，如果太高的话尽量不要内存信息它出厂日期是什么时候的也一定要看一眼。主板的信息，把这些你都看完了以后呢，你测试它一下反应速度正常的话你就来回打这个我的电脑你多打几个，你看看它就是正常呢反应速度能体验出来。然后呢，你用鲁大师做一下压力测试，也就是说这个跑分这个你点开始，如果要是内存和主板有轻微的小毛病呢，它会蓝屏这个的话就让它试一下就行。如果测试没有蓝屏，你把你需要的下载的软件全部都下载了，下载完了以后打开考它2小时，如果不出现蓝屏基本上就没问题这个电脑这个东西呢，有毛病它直接就能体现出来，不会隐藏什么。多开几个软件多开几个软件。开软件的时候呢，点底下点这个任务管理器，点性能，看着它这个 CPU 和这个内存的性能能达到多少，一定要注意，别开太高了，你这 CPU 干到100%呢，它就干不动了。毕竟是二手电脑，咱们不能要求它太多。考2小时基本上没事的话，这个电脑你拿回家用去，很少就出故障。好。
好了，今天就到这儿，我是海哥。